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辉。今儿给俺们口这儿一棵金木槐给薅了。嘛子金木槐，这不是治流鼻血吗？嗯，卡菜么弄那个，这个头好的。擦一把是不是呀？卡菜我叫一吃的个。这全擦，光擦叶儿。光掐叶儿，光擦叶儿。根儿都不掐了吧？掐根儿嘛的。这不好找啊，这。都是不好找。他那块儿，就是那有绿枝在那光撒点的。这治流鼻血奇效，真是。加上鸡蛋，晚上让妮儿吃吃。闺女这一会儿流鼻血流的有点狠。那是金木槐，是的。哎，他大菜么？金木槐差钱多。再大颗比家里那炒2块。好。咱们这贴拍到那个还是真亏。不要。这金木槐我知道咋炒，洗干净，剁剁它的。这我看弄得了咱们鸡蛋的，油都咸，一炒都咸。盒儿，你光尝完了一会儿。真香是吧？这还是这嫩芽吃的得劲是吧？行，火太小了。亮，这失败了。这大人吃香椿，小孩儿吃豆腐筋，小孩儿吃那个金木槐。我今儿跟妮儿弄的金木槐，然后炒成鸡蛋，他吃了都不流鼻血。看着自己憋一碗，真棒！鼓掌！好吃不好吃，宝贝儿？好吃不好吃啊？饭不好吃不？要说话。好吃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我的视频的话点赞关注，吃饭去啊！